各位老师及学弟妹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毕业班九年四班的郭怡君，我的会考成绩是 5A 5加4级分。我今天要谈的主题是我的会考心路历程，允许自己失败。我的演说大纲有三点，第一点是很焦虑怎么办，第二点是作文如何准备，第三点是允许自己失败。首先，我们先来讲第一点，很焦虑怎么办？在准备会考的过程中，我认为会出现焦虑、害怕、情绪都是非常正常的一件事。承认自己就是会害怕、不安，会焦虑自己的成绩，并不是什么可耻的事情。去接受自己负面的情绪，允许自己消沉，好好的发泄。对抗情绪最好的方法就是先面对它，接受它，让自己好好的处理自己的情绪，不要压抑它，让自己变得更疲乏、更无力。希望你们都可以好好释放自己的情绪，让自己准备会考的过程中保持最佳的状态。再来，我们要谈第二点，如何提升作文能力。首先，我要举我的四模作文为例，让大家看看我自己写作文的架构。首先，第一段是情境式开头，二三段的部分是叙事段，第四段的部分是感想段，五六段的部分是补充段，最后一个部分是象征式收尾。后面我会来谈谈这个架构。再来，我要来谈谈刚刚所提到的作文架构。首先，第一个部分是情境式开头。情境式开头，顾名思义就是用一个情境来开头。通常我会使用摩写法来开头。我觉得这样的好处就是可以让读者快速的进入情境，而且非常的吸睛，跟以往的破题法比较不同。再来，第二个部分是叙事段，通常我会把它安排在作文的二三段。叙事段的部分其实比较简单，就是完整的描写事件，不要写成流水账，然后还有善用生词法就可以把它做得很好了。再来是第三个部分，感想段，通常我会安排在作文的第四段。感想段的部分就是针对前面的事件做感想跟小结，这个感想小节可以带出后面的补充段。再来，我们来谈谈第四个部分还有第五个部分。首先，第四个部分补充段，这个段落比较特别，它是针对前面感想段所做的感想，也就是探讨的主轴来延伸议论，可以使用排比法或是映衬法来强调你的观点。这个部分是大家比较少做，而且我认为比较难做的一个部分，但是这边只要多多练习，我觉得一定可以为你的作文成绩提升不少。再来，最后是末段，末段也是比较简单的一个部分，也就是做总结，回扣主题。那这个回扣主题，我推荐一个方式是象征式收尾，我觉得这个方式可以收得非常的漂亮，也非常的精简。接着，我要来更细致的介绍一下这个架构要在作文里面怎么发挥。首先是情境式开头，你们可以看到我的情境式开头这边其实没有做很多的摹写法。这一篇的话，我比较多在使用内心的感受，然后还有比喻法做开头。所以情境式开头是其实是可以灵活的调整依据题目的不同。再来就是叙事段。我这边的叙事段没有使用过多的技巧，也就是修辞类而已。然后我觉得叙事段的话，就是好好的把事情写出来，然后多多练习，其实就没什么问题了。再来是感想段、补充段跟末段的部分。感想段的部分，只要好好把针对前面事件的体悟写出来，写出你想讲的主轴，这样子发挥基本上没有问题。我认为我这边写的感想段的部分其实写的蛮多的，正常
上来讲，我觉得五行左右就蛮充足了。如果你还有更多想写的，那当然写这么多也是没有什么问题，不影响。再来是补充段的部分，我这边补充段比较没有用到前面所讲的排比或是映衬的技巧，我这边比较多在为后面的象征式收尾做铺垫。你们可以看到，我把比较比喻成了汪洋大海，把自我肯定比喻成了灯塔，我的象征式收尾也借用了这两个形象来做收尾，看起来非常的精简。再来是平时可以做的准备，我这边会讲三点。第一点是多练习，可以一周一篇，最好可以跟国文老师沟通，请他帮忙改，可以让自己的作文有更大程度的提升，更快的去发现自己不足的点并加以改正。再来是第二点，好好感受生活中的一切，我这边推荐写日记。我觉得写日记的过程中可以有效帮你回忆一天经历了什么，也可以顺便练练文笔，然后还可以记录一下每天发生的小事，当作你作文的素材。再来第三点，也是最重要的一点，就是相信自己。不管你作文以前写的多差，都要相信自己，这一次会比下一次更好。最后我想要分享一点，就是允许自己失败。想要分享这点的原因，如大家所见，我的会考作文只拿了四级分，是我国中生涯中考过最差的一次作文。所以我想要借此告诉大家，没有永远考得很好的人，任何人都有可能会失常。所以如果你们将来在模考或是段考考爆了，也不要因此放弃，允许自己失败，不要觉得这次失败就决定了一切。最后想要送给大家一句来自《进击的巨人》里面的话，只有放弃战斗的时候才算输，只要还坚持战斗就还没输。相信你们都可以成为坚持到最后的那一个人。最后祝一三会考的你们一切顺利，金榜题名，谢谢大家。